晚上睡觉就是咳嗽不停，停止夜间咳嗽的妙招。不管你是生病了还是有过敏症，想要让自己感觉更好的首要步骤就是获得良好的夜间睡眠。但是当咳嗽让你整夜无眠的时候，该怎么办呢？还好，这里有一些简单的补救措施，可以帮助你打败咳嗽，再次拥有好睡眠。查找原因。1. 评估你的症状。你是一整天都在咳嗽呢，还是只在晚上咳嗽？你的咳嗽是最近才开始的吗？如果你仅仅是小感冒，你的免疫系统会击退那些病毒，症状就能得到缓解。如果你怀疑是过敏症或是哮喘，就进行下一个步骤。2. 回想当你第一次咳嗽时的情景，试图准确描述出有变化的东西，比如说你在跳蚤市场新买了一个羽毛枕头，又或者说也许最近天气一直特别乾燥，你的房间的灰尘也比平常多些。不论什么原因，试图查明导致咳嗽的真正原因，并采取措施。停止咳嗽。1. 用热水清洗床单。如果你经常咳嗽，你就应该每周洗一次床单，这将有助于去除残留在你床上、加剧你咳嗽的尘螨和霉菌。2. 真空和灰尘通常停留在表面，灰尘和霉菌是很常见的过敏源，所以要确保你的房间是无尘的，这是走向良好夜间睡眠的关键一步。3. 睡觉前洗个热水澡，从热水里散发水蒸气能够帮助你清洁呼吸道。然而，你需要谨慎一点，水蒸气有时会使哮喘恶化。4. 喝一杯热茶。养成临睡前喝一些草药茶的习惯，这些有助于清洁和缓和你的喉咙。5. 吃一茶匙蜂蜜，这可以暂时舒缓你的喉咙，让你安稳入睡。另外，你可以搅拌几茶匙蜂蜜在热茶里，或者吃一根蜂蜜棒。6. 保持水分。放一杯水在你的床边，每天晚上临睡前都喝充足的水。7. 打开增湿器，但是不要开得太大，要记得，霉菌在潮湿的空气中会迅速繁衍生长。打开增湿器，档位调到中档或以半开模式。把增湿器放在床头柜边，因为这能最快达到效果。8. 支撑自己，多垫几个枕头，以便在你睡觉时身体能够倾斜。这个可以帮助你防止粘液附在喉咙上，导致咳嗽。如果你感觉这样不舒服，你甚至可以尝试堆叠一些百科全书或者积木在靠近头部的床下，这样你的床就有了小斜坡。9. 如果其他方法没有效果，你就得吃咳嗽恶意剂或者采取其他的睡眠措施。戴奎尔这样的非处方药是非常有用的权宜之计。然而，这些药物不能长期服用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服用这些药已经超过几天，你就应该去看医生。
如果您怀疑自己是过敏症，可以尝试在睡觉前服用抗组胺剂。